我想问一下大家，什么是尊严？什么是人格？什么又是面子？其实这些东西都不值钱。我曾经听过一个故事，一个老板叫一个年轻人跪下给他磕头，磕一个就给1万块钱，前提就是要把这个年轻人的所有亲朋好友叫过来当场磕头。年轻人同意了，年轻人跪下就给这个富翁磕头。当磕第一个的时候，他父亲说了：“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儿子？”当磕到第10个的时候，他父亲说：“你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断绝父子关系，我丢不起这个人。”他的朋友也说：“以后怎么出去见人？以后你不要说认识我，我们也不是你的朋友。”当磕到100个的时候，老父亲眼里含满泪花。儿啊，如果你累了，你就休息一会儿。朋友也说，大家都是朋友，你有什么苦，有什么伤心的事，你跟我们说。当磕到500个的时候，老父亲抱着儿子：“儿呀，别磕了，差不多了，咱有钱了。”朋友又说：“兄弟，你别磕了，再磕头就破了。”当磕到1000个的时候，那是1000万。老父亲眼中含着骄傲：“我们现在也是千万富翁了，有钱了。”感觉到很自豪，很有荣誉感。朋友也跑过来跟他说：“兄弟，你别磕了，你把机会也留给我们这些兄弟，留给我们这些朋友。”甚至还有朋友跑到富翁面前说：“老板，你也给我1万块钱一个头嘛，我也给你磕。”其实啊，老板只说了一句话：当这个小伙子磕第一个头的时候，和磕1000个头的时候，他本质上是没有区别，没有区别。但是所有的旁观者，所有的亲人、朋友，他们有变化，从看不起、鄙视，到后面的佩服、羡慕、嫉妒，甚至奢求，这就是人性。人性之所以不值钱，那是钱没有到位。一旦到了位，所谓的人性一文不值。所谓的尊严，所谓的面子，所谓的人格，都是金钱下的奴隶。听完这个故事啊，我感触很深。难道我们的人生就和这个故事没有区别吗？有区别吗？一样的，只是我们没有遇到这样的机会。遇到这样的机会，我们也没有什么人格，也没有什么尊严，也没有什么面子，都一样，可以不要脸，都一样。当我们拿到了索取的东西以后，别人也会羡慕我，这就是人性。你们说对吗？